还不少。所以你放弃了和男朋友去京研打拼的机会，来我这儿，这事儿还有谁知道？搜索。还有呢？你。男朋友和小姨呢？都不知道，我妈和奶奶更不知道。希望你不要觉得我来这里工作是投机。不会，我不会这么觉着。为了赚钱来工作，天经地义的。而且绩效和你的工资是挂钩的，你在全力以赴，我看得出来。人无压力轻飘飘，挺好的。这身上啊，总得背着点，非得让你去做点什么的压力，这事儿你才能干好。这些事情，还请帮我保密。不但会替你保密，我还得想办法尽快给你升职。但是你得回答我一个问题：你说。叶谨言和王永正这两个理想主义者，对图书馆还有读书计划是一腔热血。如果，我是说，如果啊，有一天为了咱们的利益，我需要你去亲手击碎他们的理想，下得去手吗？会心软吗？不会。行，那好日子还在后头呢，江小姐，敬请期待。城中村那个项目啊，我想来想去，李阳最合适，他负责项目主管，所以我找你来看看，怎么跟他谈。京研的李阳啊，嗯，你想干嘛呀？他现在是叶谨言的心头小尖尖，范金刚会走，他都未必会走。他们说叶谨言把他当成你来培养，我觉得叶谨言把他当儿子培养，未来继承人那种。他会失望的。也许吧，但你现在想让他离开京研太难了。我从来不做容易的事情。这个项目李阳最合适，再配个蒋南孙。人选不错，可我觉得你搞不定啊。人才是用抢的，人才就是钱。我去抢了。我是不合适再出现在京研的。没明白，我合适吗？咱俩有什么区别啊？杨总，我觉得你得好好想想这件事情。好办法都是人想出来的。Selina 一定得用它吧？你觉得还不好啊？也不是，就我觉得他特别好，他比之前来咱们这儿混日子的白胖高强太多了，这一点你必须承认。你喜欢他？别瞎说。那你知道他喜欢我吗？他喜欢你？你怎么不早说呀？我现在不告诉你吗？我以为你们俩仅仅是认识而已。你觉得他因为喜欢你，为了要接近你，故意来咱们项目小组的？这很明显吧？对，我是怕他如果哪一天不喜欢我了，又或者你知道我这个人嘴，讲话又讲不出好听的话，他如果今天不干了，那我们还得另外招人，那不是很麻烦吗？我觉得这些都不是问题，最大的麻烦就是你。你说你怎么那么多桃花呀？不是，那我长那么帅，我愿意吗？而且我唯一官宣的是蒋南孙啊！哎，我问你，如果蒋南孙不在上海，你会不会回来做这个图书馆项目？会啊，她是我命中注定的女朋友啊，你是我命中注定的搭档。既然你都说了，咱俩是命中注定的搭档，我丑话先说前头，你可千万不要一失恋就跑路。哎，你听我说完，我们现在是个团队，团队讲的是信任和合作。所以以后不论碰到多大的苦难都要一起扛过去，反正无论发生什么我是不会走的。不是，现在讲的好像我会走一样。那你刚不是讲着我们是一个团队吗？不是信任跟合作吗？那你怎么觉得我会走呢？我们现在在讨论的是 Selina， 我们现在讨论 Selina 什么东西，我会走呢？谢宏祖说要在家陪谢佳音两三天，他怕我生气，跟我说了好多好多抱歉，我能说什么呀？不过谢佳音也确实是生病了，要做一个小手术。南孙，南孙，
来了。小贺，哎呀，着什么急啊？你带这么多东西干嘛呀？宝信让我送过来的，他说他这几天不回去了。你要是无聊的话，你就跟南村在这多住几天呗。我还给奶奶买了点心，奶奶睡了吗？小贺，谢谢你啊！我跟谢红祖已经结婚了，你也该有你自己的生活了。哦，嗨，朋友嘛，你和南村不也这样吗？结婚不结婚的，朋友还是朋友，对吧？老谢让我传话给你，叫你千万不要生他的气，他不想一结婚就惹你生气的。再说他发过誓不让你生气啊。我收到了。我得听见你说你不生气我好着。我不生气。收到，拜拜。说如果啊，有一天为了咱们的利益，我需要你去亲手击碎他们的理想，下得去手吗？会心软吗？不会。白嫂，早。哎，南村，我正找你呢，来一下。我和唐总有一个任务要交给你。一周之内，你去说服李昂，让他加入我们。他做主管，你跟他一个 team， 城中村的项目就交给你们了。我跟他不熟。他也不会来的。熟人不一定好用，你先试试吧，你得想想用什么方法去说服他。为什么选我去说啊？因为王永正是你男朋友啊，你最了解他们现在做的事情，知己知彼嘛。我考虑一下。是怕得罪王永正啊？李阳和王永正现在是很好的搭档。你还记着昨天我问过你什么问题吗？记得。那你还记着你怎么回答我的吗？记得。我说两句啊，我不知道你们昨天都说了些什么，但是我跟杨总决定了一件事情。如果你能说服李阳到我们公司，你就有机会做我们公司的项目副总，薪水加50%。我是很需要赚钱，但这不是钱的事。我想一想。好，我先回去了。嗯。他多大了？25吧。会不会对他狠了点儿？咱们25、26的时候，在老叶手底下被虐的，连自己叫什么都快忘了吧？好吧。王永正经常说我们这个小组应该是三个人，所以特别希望你能加入我们。我们这个年纪呢，就是要跟喜欢的人做喜欢的事。喂，
晚上来找我，一起吃晚饭吧。嗯，行，我下班后去找你。OK， 拜拜。嗯，好，那我先下来啊。蒋南轩来接你啊？对啊。Selina， 嗯，你还不走？哦，我还有些资料要看。看什么呢？我收集了一些世界上有名的书店资料，因为我想图书馆和书店它本质上是一样的，都是看上去很文艺，和挣钱没有什么关系。你们一直都在研究图书馆，那我就从书店出发，看看有没有新的角度。你有什么新的发现啊？暂时还没理清思路，不过你们给我一个晚上的时间，明天早上向你们汇报。千万别说什么汇报不汇报的，我们现在都是一个团队，有什么好的想法和建议，随便可以拿出来跟我们一起分享和讨论嘛。好。王永正还不走？女孩可不喜欢等人哦。我要走了。还有蒋南孙不是一般的女孩。哎，我要去吃碗面，要不要给你打包？不用了，我自己解决。王永正，你怎么跑这么快啊？我跟你讲过了，他在你面前已经是战战兢兢的了，他喜欢你没有错。哎，他不在乎你对他的态度，但是你别忘了，我们现在是一个团队的，团队是讲的是合作。我往轻了说，你这叫不尊重他；往重了说，这叫职场霸凌。对，你跟他一个团队，不是我跟他一个团队。明天开始，对他尊重点。哎，我现在下来了啊。喂，嗯，你现在还去实体店买书吗？会啊。你呢？偶尔会啊。网上专业书买不到的时候，还是会去书店的，或者一些画册什么的太贵了，也会去书店里看的。你看，看来实体空间还是有它存在的必要和价值意义的。就像在家里吃碗面，或者是和朋友一起吃，又或者跟心爱的女孩一起吃，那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但是不挣钱啊。这可以写到策划书里，也可以说短时间挣不到钱。我们该如何让那些项目经理还有大甲方们明白这个道理？该如何把这些价值变现呢？不是，你要知道大甲方本来就已经很有钱了，我们现在是帮他们把理想现实化，你知道吗？不，我跟你说啊，其实我做过一些调研，现在很多书店它不挣钱，它靠那捆绑什么咖啡吧、水吧这些挣水的钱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那是因为现在消费者喜欢去这样的地方。所以他们现在把这个地方跟咖啡吧结合，但就算是咖啡吧，它还是……蒋南孙，我和王永正说一些工作上的事儿，你是不是觉得特无聊？不会啊。喂，他就喜欢无聊的事。我很喜欢听你们说这些，就像回到大学时代的小组讨论一样。不过。我们现在是竞争对手，你们不怕我泄露商业机密吗？哦、Come on， 这算什么商业机密啊？对啊，你不会把我们俩刚才说那些有的没的，转头就告诉杨科和唐鑫，为了表达你对他们的死心塌地、忠心不二，这一定不是你蒋南孙能做出来的事儿吧？一周之内，你去说服李阳加入我们。为什么选我去说呀、啊？因为王永正是你男朋友啊。你最了解他们现在做的事情，知己知彼吗？你还蛮看得起我的。那是因为你是我喜欢的人，他相信我的眼光。现在我们是战友，所以我们是彼此的精神支柱。我们俩是不是特幼稚？你觉得？嗯，王永贞更幼稚。所以你才选择了我。
有件事不是很重要，但还是得跟你报备一下。那个 Selina 去了你们研发小组。你怎么知道？看你的表情猜的。他其实确实是一个挺努力的人，而且你放心，工作归工作，我是分得很清楚。你的底线是什么？什么底线？让你换女朋友的底线。我一直没有问过你，你跟前任为什么分手？他想结婚。你不想？那个时候不想。他就是那种想要办很隆重的婚礼，然后要马上去见我父母，要我去见他父母，并且结婚第一件事就是马上要孩子。但我认为呢，感情上不应该附加那么多东西，又是加上了婚姻、家庭、财产分配什么之类的，附加太多了，反而看不清感情的原貌，也会让两个人忘记当初为什么选择在一起。从来没有人让你想过要结婚，要成立一个家庭吗？在考验我吗？已经考验过了。回答你的问题，我的底线就是真诚、可靠、互相欣赏、互相喜欢。真诚、可靠。真诚、可靠。他和李昂都太好了，好到好像跟这个世界上任何丑陋的东西都沾不到一点关系，而我已经在泥潭子里打滚。王友正肯定想不到我是这样的人，那个让他知道自己心的底线的人会是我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唐鑫让我去挖李昂。你答应了？我没得选择。那就是必须要挖的意思。如果我想要更多的工资、更高的薪水，尽快把钱还完。唐鑫在逼你表忠心？有这个意思。毕竟我跟叶谨言的公司有些瓜葛，王友正也在那里。那你就去挖嘛，挖不到也不能怪你，是不是？唐鑫给李昂很高的工资，你怕李昂喂不动米折腰？毕竟我跟李昂不熟。觉得吧，这个就是公司跟公司之间的公平竞争，跟抢别人老婆性质是不一样的。但是我觉得你还是应该跟王永正说一声，毕竟那个是工作，是你老板布置给你的任务。但是王永正也不是一个机器人啊，你给他设定好程序，他就要全盘接受了。王永正嫉恶如仇，你以为你在保护他，其实那才是对他最大的伤害。人跟人之间的信任都是这么被毁掉的，那个时候你再后悔，你就找不回王永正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啊，我知道你喜欢王永正，我知道你很爱他，你的那个爱跟对张安仁是不一样的。所以你们分手了的话，你会伤心的，伤心了很难痊愈的。乖啊，别闹情绪啊，你说一声吧，对你好。
你知道除了赚钱还有什么对我来说比较重要？赢。我能对我的团队最大的好就是带着大家打胜仗，赢了说什么都行，输了就得闭嘴。那根弦啊，时时刻刻都在我心里绷着，特别是现在，你每天早上一睁眼就得背着这公司整个的债，还得捏着你们这群人的身家性命。我这两天一直没去，是因为功课还没有做好。不急，人呢，每次做决定都是一念之间，买定离手别回头，一条道要走到黑。这对你呢是难了，对我和唐总也难。那好在我们都是老战士，打起仗来可以忽略情感情绪啊。你也可以做到这样，但你还需要时间去历练。闯进